我们今天来介绍我们过年北中南要怎么穿。我是北部代表，北部现在开始变冷咯，所以相对要穿的比较保暖一点点。我们头部一定要有一个帽子，然后还有一个比较厚一点的外套，还有一定要有针织上衣以及针织的裤子裤裙。然后因为穿这样子呢稍微比较冷一点，所以我们再搭配一点长靴，这样子呢走在台北街头就不用怕冷咯。我现在就是中国人代表，那中国人因为早上比较热一点，太阳比较大，所以我们就不用穿那么厚重的外套，那搭配我身上的薄针织外套，然后以及里面的加绒背心，然后再一件针织长裙，再一个靴子，这样子就可以漂漂亮亮的出门咯。Hello， 我是南部代表，那是不是很简单，就是一件长洋装，红色很喜气，穿着去打麻将就会赢钱哦。你看 Billy， 然后格子这样拼接很美，然后穿一个珍珠的鞋子很有态度，还想不到怎么穿吗？跟我们一起穿就对了。新年快乐，拜！